请掀开经本第十八页，十八页倒数第三行，四常寂光土，化身佛所居之土名为常寂光土。要解云：色相之体，非寂非照，而复寂而恒照，照而恒寂，照而寂，强名常寂光土；寂而照，强名清净法身。故知身土不二，皆属强名，寂照同时，非思义境。这个四土啊，到这个地方，可以说呢，完全给我们讲事实的真相。说真的，往往我们很难理解；说假的，我们很容易明白。原因在哪里呢？是我们从无始劫以来，可以说生生世世啊，都在虚假里面讨生活，习惯成自然，所以这个虚假呢，我们都把它当作真的了，不知道啊它是虚假。今天突然给我们讲真的，总觉得太生疏了。距离太远了，反而无法理解。难怪这个一般人常说，现代人认假不认真呢，听骗不听劝，从这个根本的这个事实里面呢，我们能够找到这一个寂习的根源。这就是事实啊，是如此。这个真相必须要立念，这个念呢就是念头，所以这一念不生，不生也不生。如果有一个一念不生呢，它还是有一念，那个一念还在。不生也不生，这个就是常寂光的境界。真境里面，身与土都不可说，不但不可说，也没有办法想象。这个想象是思维呀，不可思议，不能够想象。为什么不能想象呢？因为他决定不落在八识的范围之内。我们换一句话说，生活呢都出不了八识。这是唯识家所讲的。第六意识分别，第七识执着，第八识落印象。那么换一句话说，这个真的境界不能分别，不能执着，也决定不落印象，这叫做不可思议。不可思议是事实的真相。真相在哪里呢？就在我们面前，没有离开我们一步啊。西方世界四土是圆融的，是在讲四土啊，是从理上讲，从事上讲，从理事圆融上讲，从理事包二上讲。西方世界四土圆融，我们现前境界何尝不是？
问题出在哪里呢？我们这个地方众生有分别，有执着，落印象，所以原来是圆融融通的，现在变成不圆了，也不通了。彼此之间呢，都建立了许许多多的界限障碍。这些界限障碍从哪来？从分别执着来的。分别执着从哪来的？从落印象来的。那么西方极乐世界跟我们这里不相同的，生到那边的人都不用心一时了，也就是说他们决定没有分别执着，也不落印象。这一方面是他自己修持的功夫，念佛的功夫得力，另一方面是诸佛菩萨的加持，这从外面协助他，帮助他，所以才入这个境界。常寂光图在这个华严经里面讲四种法界，它是理法界，前面讲的三种是四法界，理四不二。所以这个地方讲的摄相之体，体就是理，是理法界。理上讲的即照这些名词都加不上。名相是从分别执着里面建立的，离开一切分别执着，哪有名，哪有相？佛教没有传到中国来，老子跟孔子同时代，那时候佛教不是在中国历史上所记载的。佛教正式传到中国来，是中国朝廷派使节迎请到中国来，这是正式，等于说是国家礼请的，是汉明帝永平十年，就是公元67年。如果非正式的呢，比这个更早，历史上有记载的是公元元年。后汉的初期已经有这个西域的这些佛教徒从这个丝路跟着这个这些商人的时候一同来到中国，这历史上有记载的，公元元年。那么也就是早了60多年的样子。那么还有一些野史里面所记载的，这不是正史里面所讲的，在春秋末年的时候，也就是在前汉。秦汉的时代，佛教就已经到达中国了。那这个说起来的时候呢，差不多比正式传来的时候又要早了200-300年。但是我们一般这个学佛的呢，还是以这个国家迎请呢，正式到中国来这一年呢，以它为标准。老子说：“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常名是什么？常名没有名。常道是常道没有道。无名也无道啊，就是。此地讲常寂光的意思，所以后面说得好啊，说法身、说净土，都是非常不得已勉强用的这个名词，名词万万不能执着，
不可以去想象它真的有个长吉光净土，真的有个清净法身。你要是这么想就错了。如果你说没有长吉光净土，没有清净法身，也错了。这个事情一定要到自己心地清净，清净到相当一个纯度，自自然然呢，你就入了这个境界。然后听诸佛菩萨讲经说法了，你会抱以默契的这个会笑了，你才能懂得他的意思，你才会点头，真正能体会他所说的这个实相，就是事实的真相。故知身土不二，界数强明，即照同时。即是定，一念不生；照是明了。宇宙之间万事万法，样样通达明了，这是照。像水一样，水在我们看到这个湖边、河边，水要是很平静的时候，没有波浪，没有污染，水像一面镜子，外面这个风景呢，照在里面清清楚楚。我们的心就像这样。心到清净的时候，这些人要不要学习？不要学。学来的东西有时候错了，误会了，看错了，想错了，照镜那就一点都不错。所以佛在经典里面给我们讲些这些东西，我们为什么尊敬他？因为佛不是思维，不是想象给我们讲的，佛完全是照见的。《般若心经》里面讲的照见，即使我们也像诸佛一样，能照见宇宙人生的真相。这才是佛教给我们真正的东西。这个能力佛没有办法直接教给我们，佛教给我们方法，如何把自己清净心照的这个作用现前呢？那先要修定，即就是定，这个即是最深的定，叫做即。换一句话说，什么时候我们的心自自然然能够照见宇宙人生的真相，这个定呢叫即定。这就是佛法里面讲的诸法实相。那么下面呢，对长吉光三个字有个简单的解释，这个解释就容易懂了。长是永远不变，永恒的，永远不变，这是法身。法身常住啊。那么什么叫法身？佛在经上告诉我们，佛有三身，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三身。问题呢，这个三身呢作用你能不能够现前？佛菩萨三身作用呢，它起作用，它享受得很自在。
我们的三身不起作用，虽有三身不起作用，像迷失了，不是真正丢掉，是迷失了。即使不迷了，我们的三身跟诸佛菩萨无二无别。法是一切万法，我们今天一般人都以为什么是身呢？这是我的身啊，执着这是我的身，这个身以外就不是我的身，这是凡夫他的执着，这个执着是错误的执着啊！事实真相是什么呢？这是我的身，没错。这个身之外，所有一切的物质，通通是我的身；所有一切非物质的，也是我的身。那就正确了，那叫法身。一切万法通通是自己的身，就是自己。这是我们迷失自信的人很难明白。佛不得已呢，用梦境来做比喻。每一个人都有做梦的经验，梦境的时间短，梦醒之后想一想，佛告诉我们这个事实的真相。当我们做梦的时候，整个梦境就是自己，经上讲心外无法，法外无心。法是什么？心变现的。如果把它合在做梦上来讲，梦外无心，心外无梦啊，很相似，很接近啊。如果在做梦的时候，我们要问心在哪里，我的心是什么样子，那个梦境呢就是心，心变成梦境，化成梦境，梦境就是心，梦中境界就是心的当时现象，就是当时的样子。所有梦境全是自己心变现来的，整个梦境是自己，梦中那个自己身体是自己，梦里的所有人物还是自己，梦中的山河大地虚空通通是自己，没有一样不是自己。那个身呢，就叫做法身。谁的法身呢？原来是自己的法身，不是别人的发生啊。梦中容易体会啊，容易明了啊。啊，以梦中这个经验，我们在体会现前这个世界，山河大地，啊，宇宙人生，全是我们自信变现出来的。那么换一句话说，这尽虚空变法界哪一法不是自己的？如果你真的承认了，真的明白了，你就不是凡夫了。那叫什么呢？你是化身大士了。你是证得法身的菩萨了。
不是普通人。真的化身这个菩萨，他的思想行持跟我们一般凡夫完全不一样。什么地方不一样？凡夫会打妄想，他没有妄想。凡夫有分别执着，他没有。他的心中，他的眼中，所有万法是自己。他不是别人，我们是去帮助别人，他不是，他是帮助自己。所以这个时候叫生起的平等的慈悲，我们称之为大慈大悲。这个大慈悲里面决定没有分别之处。对于诸佛菩萨作恶的众生，一律平等看待，都是自己。所以他这个见解观念思想啊变了。这就叫诸佛菩萨。所以这个身常住啊，不生不灭。这不生不灭是我们的法身。即解脱的，解脱就是我们今天讲的自由自在。我们今天不自由，我们今天不自在啊。为什么不自由不自在呢？你有尘劳烦恼，这个尘劳是烦恼的代名词啊。你有无量的烦恼啊，烦恼从哪里生的呢？你的心不安，你的心不清净，你的心不定，从这生的。如果心定下来了，静下来了，烦恼就没有了，你就得自在了，就得真正自由了。所以我们要想得真正的自由自在，唯有从禅定里面才能得到。我们现在所修的是用一句阿弥陀佛，用这个方法来修最深最究竟最圆满的禅定。所以佛在大集经里面说，念这句佛号是最极深妙禅。这个话不是一般人说，是佛在经上说的。不是念佛人自己抬高自己的地位身价，不是，佛在大集经上讲的。所以我们要想烦恼永远离开，永远不起，修清净心。所以一切法不是从外面求，外面求到的，要从内心里面求。为什么呢？心生万法你不要在所生的法里的求，要从能生的心上求，才能够解决问题这从根本上来求解决。外面呢是之一，之一上不
不能解决问题。这个修行从根本修，不仅仅是禅家提倡啊，教下净土啊，都是从根本修。所以净宗，我们修的目的就是修一心不乱，就修的啊，心净则土净，这个净土自然就成就了。心里面生一念求生净土的心，决定得生。啊，你要问为什么这么肯定呢？因为净土不是心外的净土，还是自心变现的净土。自己变现的净土，自己怎么能不生呢？没这个道理啊！啊，谁也不能够障碍，谁也不能阻止，自己变现的自己受用。所以修行呢，即是枢纽，是关键，我们要非常非常的重视它。光是般若的智光遍照苦，啊，智光实在就是极尽的作用。像我们用水做比喻，水清净，水平，一点波浪没有，这是极。它能照见外面，这个作用就叫照，就叫光。可见的极，它就生光。有光一定极，这个是离不开的。即是体，照是用，照是体，即是用，可以互为体用，因此也不必执着哪个是体，哪个是用，不必执着。涅槃三德，如来密藏，这个化身般若解脱啊，是《大涅槃经》里面讲的如来果地上的三德，也就是自性里面本来具足的三类的这个德用。如来密藏啊，如来是说成佛。密不是秘密，佛法里面没有秘密，密是叫深密，因为它太深了，理太深了，不是一般浅学的人能体会的。藏是含藏，藏着这个化身般若解脱，到成佛的时候，这个三德完全显现。等觉大师历尽四十一品无明，更破最后一品生相无明，化身全现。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很容易体会到，盖夫自信德能的，我们今天自信的德能失掉了，什么原因呢？无明盖夫住。什么叫无明？无明就是不明了了，换一句话说，本来明了啊，现在不明了了。
这就叫无明。我们对自己、对环境、对过去、对未来，原来是通通明了的，现在是完全不明了了。对环境不明了，对自己不明了，对过去、对未来是更不明了。这个过去不是说我们从生下来到今天的过去，是过去生、过去世、过去无始，本来是明了的，应当明了的，现在全不明了了，这叫做无明。破一片无明，换一句话说，对于宇宙人生过去未来啊，就开朗明白了，恍然大悟，这个真相啊看到，虽然看到还没有看圆满，还没有看究竟，因为无明没有破完，刚刚破一分的。佛在经上把无明啊说为四十一品，品是品类啊，四十一品类才破一品而已啊。这一品虽然不多啊，但是作用不可思议。为什么呢？真心显露，没有破无明之前，这个真心完全被盖覆，一丝毫都不起作用。起作用的是妄心、意识心。现在人讲意识，佛法也讲意识，第六意识。我们成天起作用的是第六意识心的，不是真心的。无明破了之后啊，真心就显露了。这个地位就原教初度菩萨，别教初地菩萨。从这个起往后，这个无明慢慢一品一品的破。历尽的是经历，破到四十一品，最后还剩一品。剩这一品无明，诸佛菩萨有能力破。有能力破，他不破，这叫大慈悲。他不破，他要留着。为什么呢？这一片无明叫生相无明。相是什么？宇宙万象。这一片破掉了，宇宙系万象没有了，六道也没有了，十八界也没有。所以永嘉大师在《正道歌》上说的：“觉后空空无大千，大千世界没有啊！”就好像什么呢？好像我们做梦的时候醒过来了，醒过来整个梦境没有了，那就是把无明破尽。如果还留一片生相无明，就是在你梦中的时候，你觉悟，哎，我现在在做梦，做梦说我不行，我不要醒过来，
梦里头不是还有很多迷惑颠倒众生吗？在那里讲经说法，就读他了。佛家讲这个道家慈航啊，真正的意思是这个。还有这么多受苦迷惑颠倒的众生没救，你救的时候应当帮助他，但是破了最后一片生下无名的，那就超越了，跟他们永远离别了。这一片生下无名不破，跟他永远保持关系。有能力破而不破，好像在学校读书，你成绩非常优异。你今年可以毕业，但是考试故意搞个不及格。为什么呢？不想毕业。不毕业为什么呢？帮助底下这些学弟们，帮助他们。这真叫大慈悲呀，这真叫舍己为人呐。菩萨对于众生的恩德，从这个地方可以体会到。那么由此可知，他这一品生相无明不破，化身是不是全部显露了呢？在他个人来讲是全部显露。圆真三德，彻本心源，究竟清净，正如常寂光土。所以这个境界是等觉菩萨的境界。诸位要知道，我们凡夫要修行到等觉菩萨，绝对不是三大圣期间。我们读读《大乘经论》呢，就知道，佛讲三大圣期间是方便说，为什么呢？再说多了，大家害怕，不敢学佛。是学佛这么长的时间，算了，还是不学了。所以把时间缩短一点。那么缩短一点，佛有没有答妄语呢？没有答妄语。佛说的话还是真的。那么三大僧祇劫成的佛是什么佛呢？藏教佛。你看天台家讲啊，藏通别圆，四教。好比说我们读书，要读书几年能毕业呢？告诉你，六年就毕业了。哦，这个听听，六年不算太长。所以那佛有没有说错？没说错。小学不是六年毕业吗？没有给你讲大学，要给你讲大学得20多年。一听，哎呦，太长了，我不念了。所以佛跟你讲成三大圣级成佛是什么？藏教佛，就给你好比我们讲几年毕业，六年毕业是小学毕业，小学上面还有中学，还有大学，那没说。华严经上啊就说出来了，华严经上说要什么时候才能称得了佛呢？无量劫，就不是三大圣级劫了，无量劫，那是讲真话。无量劫成佛说，这是大乘佛，是圆教佛，而不是藏教。这个难了，太难了。但是诸位要记住，今天这个法门是真实的，纯真无妄啊！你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就成佛。你相信吗？所以许许多多的菩萨都不相信。那不要说我们凡夫听了净土法门怀疑，不能接受啊。
菩萨都不能接受的。菩萨相信你接受的是三个阿僧祇劫、无量阿僧祇劫，他们相信。你说现在这一生当中，短短几年，甚至几个月，甚至几天就成佛了，他摇头。这话佛在一切经上没说过的，不可能有这个事实。所以净宗法门是如来果地上的境界，不是等觉菩萨的境界。菩萨不相信是应该的，那我们的菩萨都不相信，我们为什么相信？这个问题很难解答。我们也想不通啊，顶多说我看到那个人往生的吧，那是真的吧？啊，他临走的时候又不生病，预知时至，啊，走的时候告诉我们阿弥陀佛来接引他，我亲眼看到的。但是，对于相信理论的人，这亲眼看到道理在哪里？是根据什么道理？他还是会半信半疑，不能全信。到我们读了这部《无量寿经》呢，才恍然大悟啊！我们凭什么相信的？佛说过，凡是接触这个法门能够深信不疑的人，是过去世的善根。也就是说，我们接触这个法门、修学这个法门，不是这一生才开始，而是在过去生中生生世世无量劫以来都接触过这个法门，都修学这个法门，那为什么没去呢？这个世间的牵挂没放下，没去得了如果去了，去了今天就不会再慈悲了，没去得了经上说的，能深信不疑、依教修行的人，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无边诸佛如来，这个善根多厚，太厚了。这是你自己有这个底子，你自己不知道。有这样深厚的基础，这个善根，现在十方一切如来冥冥当中加持，使你一接触就生欢喜心，这样的道理。那么由此可知，我们在修行正果上比不上这些大菩萨，比不上阿罗汉，但是我们累积的善根可能比他更殊胜他在善根上不如我们比如说一个人在社会上，有些人有声望、有地位，知名度很高，被社会大众崇敬，这是有名望的人，就像这些菩萨们、罗汉们他们有成就，无论在学术上、在事业上有成就。但是还有一些人默默的行善，他做的好事可能超过那些人，没人知道我们就属于生生世世做善没人知道的人那些阿罗汉菩萨是人家都知道的他真有成就，真有表现的。我们生生世世在做，表现不出来但是这个善根存在，这个善根不坏，
今天遇到这个法门，因缘成熟了。弥陀经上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我们有善根，我们有福德，现在因缘遇到，三个条件同时遇到，那么你这一生当中决定成就。有善根有福德，这一生遇不到缘，还是不能成就。三个条件统统遇到了啊，没有不成就的。再看底下这一条，凡夫待业往生同居土。一亲闻佛训故，悟退转故，寿命无量故，故必于此一生缘断诸惑，缘尽四土，故生同居，以即生上三土，故曰缘生四土。这一段非常重要。我们念佛人刚才说了，善根福德的深厚超过许许多多的声闻缘觉菩萨，真的他们不能为比。因此往生成佛这一生成就绝对不是侥幸的，世间没有侥幸的事情，佛法更不可能有侥幸的成就，必定有因缘，而这个因缘太深了，不是普通人能看得见的。生到西方世界，即使是像华严上所说的成佛要无量大劫，你到西方寿命是无量寿啊，寿命长啊，无量大劫也不在乎啊。我有的是时间呢，还是一生成就，不要到第二生的。我们这个世间寿命短促啊，生生世世借着修困难，人家寿命长。所以西方世界你要问到底有什么好处，最大的好处就是寿命长，有足够的时间修行，不怕了。我们这个地方时间太少，你真正想读书，真正想做学问，真正想修行，就是这一部大藏经，这个一生念不完呐！那再加上世间这些学说，绝对不是几十年时间呢能够读得进、能够理解的。所以，在这个世间修行，最大的障碍。寿命短促，西方世界这个地方环境好，寿命长。最特殊的是僧凡圣同居土，这是讲我们去决定是待业往生的。生凡圣同居土，但是西方世界四土是圆融的，是融合在一起的，里面没有障碍，所以一生一切生。阿罗汉诸方便有余土，
法身大师们住十报土，阿弥陀佛住长吉光土，通通在一起，在一个讲堂，在一个房子里面，这是十方世界找不到这样殊胜的状况。这是我们为什么要到这个地方去，原因在此地。极乐胜于十方阵，十方一切诸佛的净土，阿弥陀佛净土比他们殊胜的在哪里？守在待业凡夫，一生必过，便不退转。十方世界一切诸佛都有师徒，但是在那个地方修学的大众通通都有退转，有退转了就难了。佛给我们讲成佛三大分期劫无量劫，为什么这么长的时间？进步少退得多，所以才要这么长的时间。西方世界的它不退转，真正不退转，即使从凡夫证到圆教佛果的地位，也不需要三个阿僧祇劫。不需要啊，所以这个时间的时候，可以说90%以上都浪费在推转上，这个太可怕了啊！西方世界不会推转。第一个，你寿命长；第二个，环境好。我们在这边修行容易退转，原因在哪里？我们的环境不好啊，会遇到一些知见不相同的人，常常跟你说，常常劝导你，有的时候就被人家误导了啊，自己没有正知正见，没有坚定的信心，这都是退转的因素啊！西方世界老师是阿弥陀佛，同学是诸大菩萨，天天跟这些人在一起，想退都退不了啊！我们自己稍微有一点点偏差，立刻这些同参道友就会替我们纠正过来。好处在这个地方啊，不退有三，这是佛在经上常说的啊。不退有三大类，第一是为不退，入圣流不堕凡夫。佛讲成佛三大阿僧祇劫，或者讲成佛无量劫，是从这里算起的。那么换句话说，我们学佛根据无量寿经上所讲的，我们在座的同学过去生中曾经供养过无量无边诸佛如来，那我们修了多少个阿僧祇劫了？过去修了无量劫了，修了无量劫，现在为什么还变成这个样子？生生世世都修啊，从来没有一次正得未不退。道理在此地，
魏国退是什么地位呢？小臣的粗国。大乘原教初信位的菩萨，大乘菩萨原教里的一共是51个阶级，好像读书要51个年级，一年级，你只要入了一年级就行了。这个才给你算三个阿僧祇劫，算无量劫。如果天天读书没上学，没有学籍，不算的。我们修了无量劫以来呀，从来没有拿到一年级，换一句话说，不算的。虽然没有学籍也不算的，但是书总是念了嘛，所以这个善根在，这个善根在，福德在，这个没有丢掉。今天就是凭累劫的善根福德，遇到这个缘，一生成就，是这么个道理，不容易。善根福德不够的人，纵然遇到这个缘了，他不相信，他掉头就去了，他不能接受。我们一般人不晓得这什么原因呢？这么狠，为什么他不肯接受？你明白这个事实，他的善根福德不够。等到入了经文的时候，我们还会深入详细来说明这个事实。明了之后，对自己真是庆幸的。不要辜负过去生生世世的善根福德，这一生决定成就。第二，行不退，先是大乘，就是绝对不会再退到小乘位置上去。断见思，复尘沙，恒度生，不度二乘。二乘是声闻缘觉，如阿罗汉、辟支佛，不会退到他们的地位。这叫行不退，见思烦恼断了，尘沙烦恼扶住了，不起作用。这是菩萨。第三个是念不退，破无明显佛性，念念流入如来觉海。这个念不对是化身大士，是破一片无明正一份化身的，也可以说这是诸佛分真佛，可以在十方世界随类化身，应以佛身得度，他就有能力示现佛的身份来教化众生，所以这叫分正佛。那么此徒修正三种不退，这是佛在经上常常告诉我们的。哪些人是真未不退的呢？藏教的粗骨，这是用天台判教，藏通别圆。藏教是小乘，藏是什么呢？三藏，经律论三藏，完全依照经律论三藏修学的，这叫藏教。可是这个藏呢，是小乘的三藏，不是大乘。我们现在大藏经里头有大乘三藏，有小乘三藏。像四阿含经呢，这一部分是属于小乘三藏。那么现在在中国南洋，像泰国、西南，他们所依据的是小乘三藏，这属于藏教。证得出国位就不退。那么从这里算起，三大阿僧祇劫成佛，如果得不到这个地位，那就不算。
换句话说，这一生还是空过，要得到这个位置才行。换句话说，我们是生生世世无量劫以来的修行，从来没有拿到这个果位。道理在此地。通教呢，见地，见道，见是见道，就是见到位，见地。别教初中，别教是纯粹的大乘，这个通教啊，是前面通小乘，是后面通大乘。它是在大小乘当中叫通教，别教别是有区别，跟小乘完全不同，纯粹大乘。这个别教是初住菩萨，圆教呢是初信位的菩萨，圆是圆融，这是在四教里面最殊胜。这初信位的菩萨，那么这十都是证的位不退。行不退呢，通教是菩萨，你看藏教就没有了，这纯粹是大乘，小乘没有了，通教的菩萨。别教的实相，就是十回向的菩萨，圆教实现实性位的菩萨，这是行不退。念不退呀，你看通教没有了，通教佛也到不了这个地位，通教的佛都到不了这个地位。别教初地，圆教初住，这是佛在说我们娑婆世界修学佛法了，他正果的状况，要解云：五逆十恶，十念成就，待业往生，居下下品，皆得三不退。这个法门，一切诸佛都说，难信之法。这一条就是最难行的之法，五逆十恶，这个造的罪业极重，没有比这个更重。这样重的罪，临终要是遇到善知识，劝他念佛，他立刻相信接受，一念十念呢，也能往生。生到西方世界，即使是下下品，他也是圆证三不退。这个地区许许多多的菩萨不相信，为什么不相信？他想不通啊！这么一个恶人，念几句佛号得这样殊胜的果报，不但不信的，而且也不服啊！这个里面的理太深，不是那些菩萨们能见得到的。文殊普贤在华严会上，以十大愿望导归极乐，那文殊普贤是等觉菩萨，他们对这个道理啊搞清楚了没有？如果是真的是等觉菩萨，说老实话没搞清楚。那文殊普贤为什么他搞清楚呢？文殊普贤早就成了佛了，他是道家慈航，是从佛的地位上退下来做菩萨，观音师侄通通都早都成佛道了。
所以他们对这个事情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一点怀疑都没有。故佛再来啊，示现菩萨身份，帮助菩萨来认识这个法门，理解这个法门，修学这个法门，是这么回事情。所以无逆十恶的人生到西方都圆证三不退，我们知道我们自己这一生造的罪业很重，但是还没造无逆十恶，还没有这么重啊，他都能生都能证三不退，那我们就放心了。我比他还强一点呢，比别人比不上，比这些人强一点呢，信心就升起来了。他所能得到的，想想我们也一定可以得到。那么底下讲，极乐世界为什么不退呢？极乐不退之因缘有，这是祖师跟我们叙述出来的。这里面引用藕益大师的话很多。藕益大师是什么人？我们不知道。印光大师我们知道。印光大师是大势至菩萨化身来的。这个事情许许多多人都知道，记载在永思录里面，这个不是假的，是真的。印光大师对于弥陀经要解赞叹，他说即使是故佛再来替弥陀经做一个注解，也不能超过其上。这个赞叹是在讲把它赞叹到极处了，再没有办法往上提升了。那么由此可知，如果这个话出在大势至菩萨口中，那么藕益大师要不施观音再来，必定就是阿弥陀佛再来的。我们对于印光大师的话要能深信，能接受，那就肯定要解上所讲的就是佛所说的。这里面给我们说的不退之缘有五个。第一个是弥陀大悲愿力摄持，就是我们常讲啊，阿弥陀佛愿力威神加持我，所以你不会退转。第二个，佛光常照，菩提心增进，西方世界人人都沐浴在阿弥陀佛十方诸佛光明助照之下，佛光有灭罪之功，佛光有破除无明之德用，这个不会退，不会退转的。第三，六尘水鸟悉言妙法，
你在西方极乐世界，无论在什么时候，无论在什么处所，你所听到的通通是说法的音声，而且呢，随心所欲。我想听华严经，听到就是讲华严；我想听法华，听到就是法华；我不想听，就没有声音，就寂静。随心所欲，无量无边的法门，随你选择。鸟也会说话，树也会说法，水也会说法，水流的有声音的也会说法，没有一样不说法。这个世界到哪里去找去？所以说最理想的修学环境，正气正念。第四是纯住菩萨一味善友，外无魔邪，内无烦恼。凡是生到西方极乐世界，都是同一类的人，都是菩萨。所以你生到西方世界，你也是菩萨。你现在没有到西方世界去，你现在还在这个世界，你真正坚定要信心，我这一生死心塌地念这句名号，我决定要到西方世界去，你现在就是菩萨。别人看不出来，诸佛看出来，诸菩萨看出来了，龙天护法鬼神也看出来了，你是真正的菩萨。受了菩萨戒未必是菩萨，真正发愿求生净土，他是真正的菩萨。这一点我们要知道。什么菩萨呢？菩萨类别很多，是菩萨种类里面最殊胜的菩萨，普贤菩萨。西方世界是普贤菩萨的法界，从最下面的初信位的菩萨到等觉菩萨，西方世界这菩萨的位次51个位次，通通是普贤菩萨。我们这个经文一翻开，这个第二章啊，德尊普贤，所以他是普贤菩萨的法界。华严经上说，不修普贤行，不能够圆成佛道。西方世界通通修普贤行，又无寿命永劫与佛齐等，这他不提的原因，他没有根因之名，他寿命长，阿弥陀佛无量寿生到了人人都无量寿，有这么多的原因，所以西方世界的人不推转了。此凡夫一生之同居净土，行人不须断惑消业，断惑是断烦恼啊，消业障啊。真正发愿求生净土的人，不要消业障，也不要断烦恼，只一句佛号老老实实念下去。可诸位说，这一句佛号自自然然把你业障消了，把你烦恼断了，不消也消了，不断也断了，这妙不可言呐！只要信愿持名，你要真的相信，要真的发愿，
老老实实念这一句阿弥陀佛，下至生念皆得往生。啊，这个下至，每一天实在没有时间，早晚修生念法。这个用的时间不多，一天都不间断，就符合经上讲的标准。永历诸苦，未登不退，一生不出，不可思议。是乃十方世界之所无，故为千经万论所同赞者。这个事实，确确实实，十方一切诸佛世界里面没有，唯独西方极乐世界有。如果单讲庄严美好，有许许多多的诸佛世界比西方世界更殊胜，很多。佛在经上也讲得很详细，但是像这样的因缘呢，一切诸佛世界里头没有。啊，譬如说我们在这个世间学校，啊，有些学校建筑的富丽堂皇，校舍非常宽大，啊，比我们这些好的太多，多得很。啊，但是在这学校成就学生呢，这个学校的什么？他入学的条件呢很宽，只要你愿意来上学就行了。别的学校要考多少分数才能进去？很难入校门，这个太容易了。容易进来，将来毕业成就啊，还比其他学校还要出身。但是校舍建设呢，不如别人。西方极乐世界就仿佛是这个样子，啊，讲到庄严殊胜，有许多诸佛刹土比他殊胜，但是讲到成就众生的殊胜，那一切诸佛刹土都比不上阿弥陀佛。啊，他教学方法有特别善巧的一面，这个我们要知道，将来看到佛在经上讲赞叹其他诸佛刹土比阿弥陀佛净土殊胜多少倍多少倍，一听，哎呀，原来极乐世界还不是最好的，你就又动了信心了，那你就大错特错了。何况极乐世界成就之后，这一生一切生，生到西方净土，等于生到一切诸佛的刹土，啊，比西方极乐世界更好的佛刹，你想去就去。你去到那边，那边佛看到你来很欢迎你，为什么欢迎呢？因为你是阿弥陀佛的学生，啊，一切诸佛对阿弥陀佛都尊敬，阿弥陀佛的学生来了，当然特别招待呀。就是这么个道理，那是属于一生一切生，不当阿弥陀佛的学生，到人家刹土，人家排斥你，不让你进去。哎，这沾了阿弥陀佛的光啊！这个要知道，所以这个机会因缘决定不能错过啊！错过那就是大错特错了。往生同居，便是恒生上三途。正位不退呀，以及圆正三不退。这个两句话非常非常重要。我们对西方净土升起强烈的信心、强烈的愿心，
凭什么生的？就凭这两句。因为这个事实在任何诸佛刹土里面都没有，都得不到，只有在西方世界得到。我们到达西方，当然执政位不对，位不对前面说过了，藏教粗狗啊，就以原教来说，粗性位的菩萨，从粗性到实性当中有八个位次，这八个位次好难修啊。原教的粗性等于小乘的粗狗，虚头顽固。小乘四果阿罗汉等于原教七性位的菩萨，七性上面八性九性十性还有三个位置，佛在经上常说，小乘须陀洹要修到阿罗汉，天上人间七次轮回，人间寿命短，天上寿命长，你说需要多少时间，多么困难证得个阿罗汉的。阿罗汉比实性菩萨那个位置差远了，阿罗汉只等于第七性，上面八九十比他还要高三级，你就知道非常非常困难，非常非常的不容易，那么才得到行不退也。念不退要到初住啊，实性位再要提升一级，才入到圆教初住，才能得到个念不退。西方世界，只要你一到那个地方，三种不退同时得到，这个生死啊，节省时间的。不仅仅如此，而且是圆正三不退。圆教主菩萨正三不退是粗正的，是分正，不是圆满的正啊。什么人圆正？严格的说，只有等觉菩萨，他才是圆正，他真正圆满，圆正三不退。如果把他这个标准放宽一点，什么人圆正三不退呢？八地菩萨。八地到等觉相差五个位次，八地、九地、十地等觉相差三个位次，这是把它的标准降低，我们就算最低的标准吧，换一句话说也等于八地菩萨。所以说一般菩萨不相信这个法门是正常的，是应当的，哪有一个凡夫一生罪业念几句佛号到了西方极乐世界就等于八地菩萨，谁相信？没人能相信的。可是佛说的决定是事实，我们如果对于这个事情真正相信，不怀疑，肯定他，哪有不下定决心求生净土？你会在这个世间全身全力，全心全力就干这一桩事情，其他的都是小事，都是我不需要做的，不值得做的，一生一世专干这个事情，决定往生。
我们才不辜负自己，才不辜负过去累劫所修的善根福德。今天因缘聚会决定成功了，念念普利群生，心心流入觉海，是为本经之趣。念念利益自己，成就自己，帮助别人，把这个殊胜的法门介绍给别人，推荐给别人，希望大家都能认识，都能明白，给我们有同样的成就，同样的殊胜利益，心心流入觉海，这一句是讲自利，觉海是圆教佛果，就是这个信念行，一句佛号，自自然然的方向正确，目标正确，得到最圆满、最究竟的佛果，成的是圆教佛了，不是藏通别佛了，是圆教佛。是本经之趣，本经的趣向，本经的目标就在此地，是圆佛。好，我们今天讲到此地。